朱砂是一种由硫化汞制成的红色粉末，也被称为汞红。它在传统上被用作颜料、火药的成分以及在古代药学中使用。然而，朱砂含有汞，因此具有毒性。长期或高剂量暴露于朱砂可能导致汞中毒，这可能会引起一系列严重的健康问题，包括神经系统损伤、肾脏损伤和其他器官损害。吸入朱砂粉末或接触皮肤都可能造成毒性效应。因此，朱砂在现代已经不再被广泛用作药物或颜料，而是被更安全的替代品所取代。对于那些需要处理朱砂或与其接触的人员，必须采取适当的防护措施以减少毒性风险。是的，中药中含有朱砂的药物可能对人体有害。朱砂含有汞，长期或大剂量的暴露可能导致汞中毒。汞中毒可引起一系列严重的健康问题，包括但不限于神经系统损伤、肾脏损伤和其他器官损害。因此，现代医学已经开始限制朱砂在中药中的使用，并且更倾向于使用更安全的替代品。在使用任何中药之前，应该咨询医生，特别是要了解其中的成分以及潜在的风险。朱砂在传统中医药中曾被使用，但随着对其毒性的认识增加，现代中医药已经开始避免使用朱砂或者限制其使用。在传统中医药中，朱砂可能被用于治疗某些疾病，但现代医学强调了对患者安全的关注，因此对含有朱砂的药物使用已经受到限制。现代中医药更倾向于使用更安全的替代品，而不是朱砂这样含有汞的成分。因此，如果有人需要中药治疗，最好遵循医生的建议，并确保所用药物是安全的，不含有有害物质的。相信科学，远离中药。